咁咧，今日咧，終於嚟到呢一日，我要接你出呢個門口啦。咁喺呢段時間真係好多謝你，喺屋企你默默付出，我知嘅。咁我做嘅嘢又唔係好就你，我都知嘅。我逼你就我有陣時都知嘅。咁所以但係咧，喺呢九年入面我都真係好開心，同你一齊相處。我準備咗一首詩要愛嚟朗讀俾你聽。希望你可以感受到詩入面的意思，曾聽說過尋覓愛情就像天與地別離和重聚過程，只需要當天邊海角競賽追逐時，只需要追當戲回場之時，可用你的名字，我的姓氏成就这故事，多谢各位。好啦，个女啊，交俾你啦。好。咁啊，对个女好啲啊。系，明白嘅，明白嘅。
힘들때나만이아플때내눈물을고이닦아주던그대란사람어찌말을해야할까夫妇之前，我作为你们的婚姻监理人，在责任上是要提醒两位的。根据婚姻条例，缔结的婚姻是庄严而有约束力，是一男一女自愿终身结合，不容他人介入。虽然今天你们的婚礼是没有世俗和宗教的仪式，但是我本人、双方家长和各位来宾面前表示以对方为配偶，并且签字为证，就成为合法的夫妻了。我请在场各人见证，我冯志豪愿意你周丽华为我合法妻子，我同意并向你承诺，从今以后无论环境顺逆疾病健康，我永远爱护尊重你，敬爱你，终身不渝。我请在座各人见证，我周丽华愿意你冯志豪为我合法丈夫，我同时并向你许下承诺，从今以后无论环境顺逆疾病健康，我将永远爱护你，尊重你，敬爱你，终身不渝。너를바랄수록더많이사랑할수록나는왜자꾸만외톨